转堂啦，我哋收玩具啦！转堂啦，我哋收玩具啦！当老师讲嘢嘅时候，同学冇停止进行中嘅活动，去专心聆听老师讲嘢，同跟住老师嘅指示去做，咁样就会令到老师好嬲噶啦。如果我专心聆听老师说话，我会知道我在学校应该做些什么。我经常会留心聆听以及跟从老师的指示去做。当老师开始讲嘢的时候，我会停低我现在做的活动，然后转身面向老师，专心望住老师，聆听老师的指示，然后跟住做。转堂啦，我哋收画具啦。当思雅听到老师说话的时候，他会停止画画，眼睛会望住老师，专心聆听老师的说话，然后开始收拾。各位同学，现在是图书堂的时间，我们一起去图书馆。你看看，嘉明和同学都停止手上面的动作，然后望住老师。可以出来排队。嘉明和同学都留心听住老师讲嘢，然后跟住做。各位同学，现在你们可以拣一本自己想看的书，然后安静阅读。你看看，婷婷正跟着老师的指示，她做得很好啊。当老师讲嘢的时候，同学会停止进行中的活动。老师讲嘢时，同学会用眼睛望着老师，聆听老师讲嘢，然后跟着老师的指示去做。